姐妹们，完蛋了，这闹钟要响了，忘记今天是上学了。要不是我家底下有结婚放炮的，都没把我吵醒，赶紧的起来做饭。哎，我今天是准备做藕呀，我怎么把山药给削了呀？这真是越忙头越昏。今天搞一个手动模式，手动磨的面就要稍微软一点，如果手擀面的面就要稍微硬一点。对，你看我手上的，不能浪费，我再用那面搓一搓。我们老家有一个就是和面的时候有一个讲法，就要手干干净净的，面光光滑滑的，然后这个盆也是干干净净的。好了，今天把我家这个大锅给拿出来，准备荤煮，让它煮点玉米，上蒸屉。早上做的少，刚家里有4个人，做4个面。早上起晚了，这忙的面都不知道香。哎呦，完蛋了！粥都煮到现在了，还没煮好呢，我就给我按回去。再炒一个土豆丝就可以了。对，油烟机，然后火，还有那个豆浆，这个什么破壁机的声音，整一个早上，说话声音都没有。展现我铁掌手的时候到了。好，其实这个面相对有点黑，是因为我用我自己家的面，就是老家打的那个小麦面，有点黑，没有漂白粉的。这也是。我都马上这一猫7点半了，马上赶紧叫我闺女起床了。开上啊，可以了。行了吧？昨天没睡好吧？弟弟老是哭，把你吵醒了吧？是不是？好了，我先给你卷一个饼吃，不行。热腾腾的，馍也是热的，菜也是热的。你要好多菜吗？不要。可以。每次7点你都起不来，你还在哭。是你自己说的吧？我跟你讲，你今天只休息1天，然后你就要上3天学，然后你就可以再休息8天，休息8天你就可以回老家了，知道吗？妈妈，老家和姥姥和我那么远吗？对，老家跟老家差不多。要干嘛？拉臭臭。哎呦！去！拉屎还不让你拉。这天天皇上不急太监急，我还急得要命，人家该干嘛干嘛。这到点了又去上厕所。哎，现在天气冷，不要穿那种长袜，短袜都不行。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脚踝酸酸的、胀胀的，跟进风似的。你刚才是不是那个？是不是一边拉臭一边吃玉米呢？吃饱了是吧？走了，下去。快点，这保安爷爷都在等你们。好班真乖，有女生，小2班，好女生。今天去不去批发市场呀？哪个批发市场？哪个批发市场？买衣服的，买衣服啊！我在网上买了好多衣服了。哎呀，买了那还可以退嘛？你现实生活中买的都好看，都留，不好看走，赶紧还说啥？走。反正有人带孩子，大姐小姐约我去，我就去看看他们起床了。到了，开始。你看这2个人一来到这儿，你们等等我呀！你俩给野马。我要给他换成系统，你这身衣服可以丢掉了。好，可以。今天我买衣服靠你俩了，靠你俩的眼光了。我的眼光也不咋地。你的眼光可以，哎呀妈，相信我，相信你。他全是卡哇伊。你看，才逛了1个小时，你俩走路都没劲了。我都买好了一套衣服，你俩买了个啥？姐姐喊着要来批发市场批发啥了？我买，那你呢？我买了一件啊。你再给妈妈买了一件。给老婆买了一件。你呢？我也买了一件。你买了一个夏装。好看就买了。我怎么觉得累了呢？腿好酸。是的。我腰有点酸。还是在。都看花了就。是的。我老公穿那套好看吗？但这个裤子他有一条，我之前给他买了。你给他换一个别的颜色，挑一点可以吗？中午吃个大餐。泡面1号。等一下，我是泡面1号，泡面2号，泡面3号。来吃。先干微信。就是逛街逛累了，然后坐着吃饱了再干，没吃饱了再逛。好了再干。干什么？我要干。你要干什么？为什么这个越坐在这里，觉得这个泡面越香呢？好好吃。我从来没有觉得泡面这么好吃。特别是在这个蹲着，可是我饿了。